位现场的球迷朋友们，大家好，大家晚安，欢迎莅临台北市立棒球场，我是梁公斌，我是曾文成。今天我们的来宾是李安熙。当年在签李安熙的时候，纳鲁湾筹备的时候，我曾经被质疑、被挑战一个问题，就是记者当着我老板的面问我们说，为什么要签李安熙？那老板就只站在旁边的我说，你们